弟兄们，大家平安。这时，咱要来吟唱伫早起时，伫咱中间的圣诗。第一首圣诗是圣诗第18首，我心俄勒上帝。来，做伙来预备，等者哦，做伙来预备，来。我心俄勒上帝，主人眼望的背，伊的万物三个音下，俄勒一大尊名，树马残水壮。涌穹大海观霜，黑明一大光明天亮，你爱我的家乡。咱透过这首诗歌，学着创造咱这个世界的主，包括创造咱的上帝。这时，咱搁来献开圣诗第521首。来，咱做伙来吟第10条预备，来。你若欠亏真失望，我着真来帮咱，救主看了就欢喜，显明真是贪得你。难挂一沙条，难挂一沙条，难挂一沙条，救生心来帮咱。这条歌真特别的是，其实是来到台湾的宣教师牧师娘伫台湾所做的歌，所以这条歌，咱爱知影伫圣诗内底有无共款的方式来表达人咧敬拜上帝，人甲人中间的听嘛是安尼，所以这条歌其实是一个咱讲，当然是上帝，总是更较要紧的是咱决意三听的这个部分。所以咱若会使，因为这中间是你甲我对吧？表示是发生伫咱中间的。所以假使咱若愿意唱着咱决意三条，就是副歌的部分的时阵，请你会当看一个你的边仔的人。换一句话来讲，这条歌毋是真远的人讲的吼，这条歌其实是真近的人讲的。所以本来是有分你甲我对吧？总是当咱三听的时阵，咱就变做咱，知啦吼。所以这条歌有可能会使互咱来练习。假使你来当甲边仔的人，真正会当做伙连结，咱就变做上帝所听的咱。虽然确实无真困难啦，因为咱人就是人，咱就是有罪性。有个性，会坚持咱家己的意思。总是假使会当伫这首歌内底，会当知影上帝伫咱中间，那安尼咱就法度吟唱出咱决意三听。搁来吟一遍啦吼。然后唱到副歌的时阵，你会当看一个边仔。我过去时常咧教人讲，咱若唱着
迄个咱怪异三听的咱，拄啊发现你边仔的人甲你互相对看，啊，你嘛会当大家揽一个，你会当甲伊握一个手，其实拢是一种三听的表达，总是可能三听不止安尼，可能三听不止安尼哈，咱搁来吟第一站就好。你若欠亏真失望，我着真来帮衬，求主看了就欢喜，显明只是贪得你，难怪伊三听。难怪伊三听，难怪伊三听，求神神来帮咱。今仔日是玉山神学院的纪念主日，咱也有玉山神学院的神学生来到咱中间，愿上帝保守，互加落伫咱中间所有的见证，有上帝特别的祝福。咱做伙来祈祷。主，愿感谢你赏赐带领，你组织阮众人，求上帝帮助阮，因为你知影，阮真歹互相相听，总是也透过阮中间侪的相争，甚至有个性无同。主你拢知，这就是阮的罪性。求上帝怜悯，也赦免阮。求上帝也帮助阮，互阮伫礼拜中专心你。求上帝甲阮做伙伫地，圣神甲阮所有的人做伙伫地。阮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你所竞选，互伊亲近你，兼伫你院内的即号人有福气。阮要因为你的厝，你的圣殿的福气来心满意足。三甲来吟诗，圣诗第18首，圣诗第18首，我心阿乐上帝。请咱起立吟全首。
人徛地用四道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四道圣经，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小女玛利亚出世，丢表刀刃来受苦，定是价死埋葬落雨。三日对死人中高压升天，这日全能的爸上帝大名，爸对啊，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是圣神，国公同教会，圣道上道，下礼肉体高压，永远的活命。请坐。英文，这是来考英文第61篇，详细是所书第2章。英文第61篇，我来考，请会众来应。恁这以前离开上帝远远的外邦人，上帝促进咱的和平。伊用家己的身躯拆毁甲因隔开的墙，伊废除犹太人律法的诫命甲规则。基督通过十字架消灭彼此的敌对。安尼，基督来是要传和平的福音，予所有的人。通过基督，所以恁外邦人已经毋是外国人。甲上帝子民平平做国民，建立伫先知甲使徒所下地基顶。规个建筑物靠伊来连接结合。这是请咱三角仰头来祈祷。阮伫天父阿爸上帝，阮感谢你，伫过去的日子，保守阮拢得到平安，献上感谢。伫这受分别的日子，受你竞选的正儿女，自就伫遮同心敬拜阿罗你，求你安健康听阮的感谢甲祈求。昨甲今仔日，阮的国中生的会考，甲伫7月初有高中生的指考，求主保守这个国中生甲高中生的考生，有你的保守，通安静专心来接受这个考试。7月，阮教会也有儿童夏令营的活动，求主赏赐能力甲智慧，互这个受交托甲委身的正当工有体力甲能力来完成。伫8月，阮也有音乐营的活动，求主保守，所有营会会当顺利完成，来荣耀主的名。今仔日是奉主的名所设立的玉山神学院的纪念主日，求主保守神学院所做一切事工会当顺利，通互神学生的造就，也有好的训练，通真侪主所用的人。求主赏赐我神学生有对你来的温顺，通过伊的嘴所宣讲的信息，拍动阮每一人的心，也有讲甲听的人，同得到利益。我咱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免。咱这是来三角来看上帝话，
上帝话记载伫诗篇第8篇，诗篇第8篇，我来读。上主，阮的主啊，你的威严普及全地，称赞你的声透到天顶，对囡仔甲婴仔的喙唱出来。你起造要塞封闭敌人，要消灭对敌，消灭冤仇。看到你亲手创造的天，你所安排的月亮星星，啊，人算什么？你遐尔关心；世间人算什么？你遐尔照顾。你互伊比天使较小可较低，你使光尊贵最花冠佳地。你指派伊管理你亲手创造的万物，你互伊有权柄支配一切。一切羊甲牛、山林的走兽、空中的飞鸟、海洋的鱼类甲活物，上主，我的主啊，你的威严普及全地。请赞美，请圣歌队将平安甲正人分享。
正道这是要请新学生吴嘉烈来咱正道。今仔伊所要分享的题目是为彰显上帝伟大，为彰显上帝伟大。伊大部分的时间会用国语啦，吼。大家平安。我是我的名叫吴家乐，是这样讲吗？吴家乐。哦，家烈啊。缓一下，我很紧张。我是优山新哈以研究所3年级的学生，很开心，很感动，我能够来到桃园来这边跟大家分享上帝的话语。我今天要分享的主题叫做为彰显上帝的伟大，为彰显上帝的伟大。跟大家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是太鲁阁族，也就是台湾官方12族里面的16族里面，我是第12个族群，就是太鲁阁族。如果大家不意外，前几年有一个非常夯的电影叫做《赛德克·巴赖》。赛德克谁的啊？我们是同一个，我们算是兄弟呀，兄弟。我们就是在南投这个地方，渐渐因为人数多了之后，我们慢慢的往东边移了之后，原来的赛德克变成西赛德克，我们变成东赛德克，因为我们有3个语系。有都达语系、太鲁阁语系跟德克达亚语系，因为我们这个太鲁阁语系慢慢往东部这边迁徙了，也就是从天祥那边、奇来山、天祥那边慢慢往到了秀林乡、万荣乡跟卓溪乡，然后我们在2002年的时候，我们就正名为台湾第12个原住民族太鲁阁族。我是来自花莲县秀林乡三赞部落的原住民青年。三赞很好玩，三赞是溯溪，我不知道大家知道溯溪清水体验。三赞很棒，就是那个我家门前有小河，后面有山坡，我家的山非常漂亮。有机会我再跟大家分享。我们先回到圣经上来。好，台湾原住民族在传统的社会生活有一项非常重要以及非常美的一个习惯，就是无论如何，我们在农耕、我们在工作的时候，我们在采集的时候，甚至我们在打猎的时候，我们在捕捞的时候，我们常常会用歌谣、用吟唱的方式来赞美我们的上帝。可能以前的族人不晓得上帝，所以他们会变成用神灵这个字眼来赞美，来表达感谢之意，或者是以神话传说来作为我们祈祷的内容，来诉说从古老的生命经验当中来找寻上帝造物主在我们生命以及我们整个族群当中最重要的那个时刻，来看见生命的成长以及生命的丰富，生活的平安与顺利，家庭的喜乐与丰盛，也看见神灵上主，我怕大家会搞混上主的慈爱与恩典、怜悯跟公义的祝福。因此，当我们在传唱的时候，我们会注入了我们对上主的赞美与感谢，在神话跟传说故事当中，诉说着古老的生命经历，以及今天生命的延续。若是以基督教的概念来说，那就是赞美与祷告，是原住民族生活当中的非常重大的2个支柱，支撑着我们台湾原住民族
族人们的命运以及生活。今天很开心，是我们玉山神学院的纪念主日，让我们来思考我们玉山神学院为我们台湾原住民族，为着台湾，为着全世界，是如何来彰显上帝他伟大，肩负起什么样的责任。透过今天我们所读的诗篇第8篇的这样子的经文当中，如何成为当时以色列他们赞美诗以及祷告文，来彰显上帝的荣耀。我们透过3点，第一个，为着彰显上帝的伟大，人被赋予了君尊的华冠。诗篇是犹太人从巴比伦归回后，从早期的诗篇所集成的，是在主后第6世纪集体的一个作品，集成的一个作品。犹太人从巴比伦归回，开始重建耶路撒冷圣殿的时候，意识到这群曾自认为自己是上帝所拣选的子民，那为何会被攻打、被破坏、凄惨的这样子的命运呢？开始以诗篇作为他们赞美诗和祷告文。在诗篇当中，敬拜者借着诗词转向上帝，无论是深刻的体验当中盼望呢，还是在内心挣扎的时候，内心很渴望的时候，胜利的时候，我们讲得时的时候或不得时的时候，在敬拜的时候，在背叛上帝这样子的时候，感谢的时候跟忏悔的时候，经历了很多软弱也好，贫困也好，流离失所也好，不公义的事情也好，以及所有人都会遇见灾难和不幸的时候。诗篇第8篇的第5节上说，你使他比上帝或者是天使，我们说或者是天使微小一点，赐他荣耀尊贵的冠冕。那在这节经文很清楚上说到了一个是给予人君尊的华冠，是上帝的意思。上帝决定赋予人地位，而这个地位是比天使小一点。那根据希伯来文，我们再一次去剖析这个字的时候，天使呢指的是上帝或者是诸神的意思。我们再把它剖开来，是比上帝小一点，或者是比诸神小一点。从这段经文里面，我们可以理解到，人是赐予上帝和如神一般的存在，但是人不管怎么样，我们不能跟上帝同位阶，我们要微小，我们不能认定说我们就是神，也不能说如神一般的这样子的存在，我们人。另外在这一节当中呢，诗人也根据了荣耀跟尊贵这个2个词汇，被用在描述上帝自己的荣耀里头。那在这一节经文当中，上帝把这2个就是荣耀跟尊贵，它完全的赐在于人的身上，通常是用在一个国家或者是一个人他要被加冕的时候，这样子的仪式当中会被放在这个里面，为人戴上皇冠，按立人为君王的时候的这个的意思。不过诗篇的编辑者也在这个诗的开头者以大卫的诗来作为标题，这个标题不难让人臆测，是不是这首诗在大卫被高立为王的时候所编用的这样子的仪式所使用的词语。不过呢，我们也可以从这个里面来观看反过来看，
这首诗是加冕给人皇冠这样子的一个时候，并不是一个君王，反为是一个士人。在诗篇第8篇第4节上说到：“人算什么呢？你竟然顾念他；世人算什么？你竟然眷顾他。”若是这样子的话，那这首诗就是把王权平民化了，把这样子的一个给君王荣耀的身份给了一般平民，给了一般的人。上帝决心把世界上所有的人类都封立为王，如此一来，人类的地位的确很高，人又被赋予了地位，如同君王的地位，荣耀跟尊贵的授予，并不是来自于受造物，而是来自于上主自己本身所给予我们人类的。第二，为了要彰显上帝的伟大，人被赋予管理与服务世界的责任。我们人类既然承受了上帝所赋予君王这样子的华冠，所承受的地位又是如何呢？我们再一次看我们的经文第6到第8节上说到：“你派他管理你手所造的，使万物，就是一切的牛羊、田野的牲畜、空中的鸟、海里的鱼，凡游在水里面的，都伏在他的脚下。”那这段经文并非是他们突然发明的，而是在古老的经卷，也就是我们的创世纪的第1章26节上说到，上帝说：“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按着我们的样式来造人，使他们能够管理海里的鱼、天空的飞鸟、地上的牲畜及全地，以及地上所爬的一切爬行的动物而来的。只是天空的飞鸟、地上的牲畜及全地，以及地上所爬的，应用到、强化到他们对上帝创造人的目的认识以及了解。除了给他们有了上帝的形象以及样式之外呢，也赋予人去治理全地和一切上帝所造的一切的生物。这样我们便可了解到第5节上帝赋予人类君尊荣耀的华冠的含义了。从以上的分析来理解圣经的脉络，就可以了解到人被赋予管理上帝手中所造的万物，管理就是不是去破坏或者是去杀害，乃是要按着上帝的形象的旨意，使得万物生生不息，与建立彼此良好的秩序以及关系。这样我们才可以更加的去了解到，上帝命令挪亚造方舟，其目的就是要保全生命。亚瑟被卖到埃及任命做埃及的宰相，也为着是要保全生命。上帝创造万物，并赋予万物去保存生命。上帝的拯救是为了确保生命得以保全并恢复健康的生命。人类被赋予荣耀的地位，以及那个君尊的职责，不是去滥杀毁灭，而是要去服务这个世界。近代与以色列有关的预言跟着应许呢，最惊人的实现，当然就是以色列在亡国2500年后，竟然奇妙的复国，就在上帝应许的土地当中，并且犹太人一直保存着他们的语言、民族、宗教以及信仰与文化，这是史无前例的，绝对是神机席安复国议事在
之合作农场的实践。1948年5月14号，以色列复国。以色列民在主后的70年，圣殿被毁之后，结束了到世界各地流亡的这样子的生活，实现了重建大卫倒塌的帐幕，吃喝自己所栽种的葡萄酒与葡萄，大大的彰显了上帝的伟大。第三，为了要彰显上帝的伟大，山地早日成为乐土。玉山神学院创立是在时代的洪流当中被设立的，也是在最关键的时刻守护着台湾的原住民族。玉山神学院设立的宗旨，开宗明义的指明，从原住民的生活实况来诠释信仰，参与上帝国的宣教以及神学教育。玉山神学院的校风就是不怕风，不怕雨。去年应该大家很清楚吼，去年04、03真的是震垮了花莲。我们的校风，因为那时候我刚好我也在学校哦，7点50几分吧，就是快8点的时候，我们才刚打扫完，我们是一生的，我们要自己去打扫我们的校园哦，每个礼拜3，然后我们学生都吃完早餐了，然后我们要回到宿舍了，我们准备要再冲洗，我们8点半上课，我们要准备冲洗，然后我去厕所。其实地震对花莲人来讲，我们很习以为常。可是真的连花莲人都会跑的时候，表示那个地震真的很大。我那个时候我还在跟我妈妈讲电话，就跟我妈，我跟我妈妈感情很好，所以我们会常常打电话给妈妈报平安或干嘛之类的。我在上厕所，我在厕所，我正在 ing， 然后一开始是这样子摇哦，这样子摇还好，我们就还好，我还在聊天这样。不对了，他开始这样子了，然后电话那一头，我妈妈在尖叫了。电话那一头，我就跟我妈妈说：“妈，你不要叫，你不要哭，你赶快出门，赶快出去，要不然怎么了？会怎么样？很难讲。”玉山神学院真的不怕风不怕雨，我说我们好怕地震啊。好，不怕风不怕雨的精神，神学的教育跟精神之外，玉山神学院的校歌《山之歌》，以及我们前院长高俊明牧师的祷告文《山上的花园》，老师来唱一下哈，我们的校歌。我们的歌词《山之歌》的歌词：山中的涧水往外奔，奔向平原流入海。我听耶稣的呼召，家乡主所爱，举目望上莫悲哀。山上的白云飘呀飘，飘向何方到何处？我要跟随着耶稣，化作及时雨，滋润浇灌我乡土。玉山的松柏壮有处，不怕风呀不怕雨，我的身体也不属为主甘吃苦，山地早日成了土。这是我们的校歌。还有我们前院长高俊明牧师，他所写的一个祷告文《山中的花园》。山之歌跟山中的花园，如同诗篇的2大支柱，祷告跟赞美，如同所罗门王所建立的圣殿2大支柱一般，支撑着玉山神学院的神学传统跟信仰的精神。因为山之歌是玉神人的赞美诗，对自己的期许。而山中的花园是我们的祷告，是对原住民族、台湾原住民族的或部落跟社会的理想。
玉山神学院的师子生们从山上的花园的祷告文当中，我们可以看见台湾原住民的处境，以及在宣教的意象内涵跟纯真的样貌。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你使这乌云笼罩的荒山幽谷当中，变成百花盛开的花园，那儿有真理的、公义的、圣爱的、信仰的、盼望的、安慰的、和平的、喜乐的、勇气的、胜利的、赎罪的、复活的花。愿它的馨香流芳遍地，直到万代。这是我们的祷告。这个祷告文是我们前院长高俊明牧师为了庆祝玉山神学院设立40周年所做的。这也是我们高俊明牧师他长期以来致力于神学教育的方针以及理想，也是他对台湾原住民族的认识以及期待。因为他读神学院，因为我们前院长高俊明牧师他在读神学院的时候，他原本的计划是要为孤儿盖孤儿院。在毕业前夕的有一位牧者，他说了一句话，改变了我们高俊明牧师他的想法。他观察到原住民比孤儿还可怜，像一群没有牧者的羊群。为了帮助原住民族，如同诗篇第8篇第4节上所说的：“人算什么？你竟顾念他；世人算什么？你竟眷顾他？宁愿舍弃为孤儿盖房子，要为原住民族建立一所栽植我们刚刚所说的那个12种花的神学院。”让这12朵的花遍地开花在原乡。第三，我做一点小小我生命的见证，因为刚牧师刚在做介绍的时候，我很感动，是，我也很想回应刚刚这个。第4节，今天真的好感动。诗篇这个没有在我的讲道片当中，真的没有在我讲道片当中。诗篇第8篇第4节上说：“人算什么，你竟顾念他；世人算什么，你竟顾念我。”我做一点小小我的生命见证跟分享。刚刚牧师也说了哈，我34岁我才进到玉山神学院就读。我从小也是我是第3代基督徒，我的爷爷奶奶，我爷爷应该算是，其实我们原住民没有爷爷啦，其实那个是汉文化，对不起啊，我可以这样讲吗？就汉族的文化，我们没有爷爷奶奶，我们就是我们的意思就是等一下，我大概我在想要用什么方式，就巴给巴姨就是老公公老婆婆，耆老好了，耆老。我们就这样分啊，我的爷爷是天主教徒，但是我爷爷奶奶没有很好的在教会服侍，然后给我最大的信仰的来源是我的外公外婆，特别是我的外公外婆，我34岁我才回到，我从儿童主日学校、青少年团契、社青，我工作了，我一直都在教会服侍。我18岁的时候，我高中毕业的时候，我一直都在教会服侍。我对福音服侍我非常的热忱。可是我父亲，他一直跟我讲说，不要去神学院，不要去神学院，神学院没有钱耶。还有。我爸爸一直跟我讲哦，牧师不要管政治。可是真的，我来到了玉山神学院当中，牧师怎么可能不管政治？政治不就是大家的事情吗？然后
爸爸因为工作了，我跟桃园很有缘。我跟大家说一声，我跟桃园真的很有缘。我幼稚园、国小1年级、2年级、3年级，我在春日路炼油厂那边有一个会计国小，我是那边的学生。我还记得我的幼稚园叫做美嘉幼稚园，好像关了，就好像没了。然后以前我家是在那个炼油厂那个附近，然后我们很常去那个虎头山公园。我弟弟在敏盛医院是那边，对敏盛。所以我们全家哦，就我弟弟是 H， 我们都是 U， 因为我们花莲嘛，我们都 U。我弟弟是 H， 我们对桃园真的好有缘哦，好有缘，好有。我再回来，我大概20年我才又回来那个桃园，很感动哎，我觉得很感动。因为爸爸的工作关系，爸爸在桃园工作之后，我国小3年级，我爸爸就听懂跑江湖吗？跑江湖，我爸就出去了，留下我妈妈。在25年前、30年前应该有哦。我爸妈那时候做天祥救国团青年活动中心，大家有没有听过？我妈妈那个时候是房务员，就是整房的。因为那时候我妈妈那时候不是正式的职员，她没有劳健保，没有任何的保险。可是为了要养一个高中的我跟一个国小的我弟弟，每个月一定要做满23工，2万3，养一个高职的我，国小的弟弟。我爸爸跑江湖了。我爸爸再回来的时候，是我23岁的时候，23岁，我毕业了。我那时候看到我妈妈那么的辛苦。我那时候我在花莲高工，我推了那个时候的宜兰技术学院。他改制了，现在变成宜兰大学。我就骗我妈妈说我有去报到，可是我办那个休学。可是我觉得我妈太辛苦了，就毅然决然的18岁，3个月我去端盘子，就为了改善家。我妈真的太辛苦了，我妈忍了很多的台湾阿信，我妈妈应该是德鲁古的台湾阿信了，很任劳任怨的工作。我爸爸也在桃监。假释我妈妈在桃监读社会大学的时候，我妈妈真的很爱我爸爸呢。从花莲哦，每个月1到2次探监，还拿钱给我爸爸。我看到这样针尖不移的爱情，好漂亮。然后，爸爸回来了，23岁，爸爸回来了。爸爸为了要弥补我们在过去的日子当中，大家都知道以前20年前、30年前，很好信贷哦。我满18岁了嘛，房贷没有房贷，车贷、信贷、土地，能弄的全部都弄了。因为那个时候我在台湾中油上班，我18岁之后，高中毕业完之后，我3个月我去端盘子，对，我去端盘子，然后再来我去台湾中油，我做了8年，我做了8年的大业，然后在这个台湾中油的时候，因为我觉得应该是我爸爸想要弥补我们吧，那时候又要改善家里的环境，到原住民部落哦，真的其实没有很好，就借了钱，全部第一期哦，全部零零总总180。我有大概7、8年的时间，我真的很感谢上主哎，在那个当中，我依然的服侍教会工作，我的老板对我非常非常的好。他用他自己的钱，他先帮我摆平了所有一切的债务，他就是为了让我好好的工作。
我大概有7、8年我没有薪水，我就是那个散财童子啊，钱进来啊就散。人家5号很开心领钱，我很讨厌5号，我没有钱。好，因为这样子呢，原住民嘛，哎，可以这样讲吗？不行哦。我开始喝酒，自暴自弃。可是这个当中我没有离开教会哦，我没有离开教会。我很感谢一个我们在青年会当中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戚友，他现在已经是牧师了。他一直叫我说：“家乐走，我们去教会。”是我说，我觉得这个信仰对我来讲已经没有真正的实质上的帮助了，感受不到神的爱。我仍然在主日带敬拜，带领诗班，很热心的服侍，但是我感受不到快乐。我也因为这样子，我开始埋怨上帝说：“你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然后我开始还债，然后爸爸也因为可能看到我这样子很辛苦，爸爸也酗酒，所以家里在部落啊，我家的那个家具会常常出现在马路门口。我爸爸只要一喝酒，他不能打人呐、他就对那个我家的那个桌子啊、椅子，我这样咻过去，这样咻过去这样。然后妈妈很辛苦工作，对不对？妈妈骑摩托车从家里到那个天祥，大概要40分钟到1个小时的车程，骑摩托车，没有任何的保险哦。我们在思考，去年04、03这样子的一个地震，如果我妈妈那个时候遇到了呢？我感谢上主。开始我跟我爸爸之间的关系就不和不好，常常吵架，然后我忍气，我吞着，我也没有做任何的抱怨，我顶多我喝酒我就是哭。我曾经想自杀过2次，真的，我曾经想过要自杀，可是那个刀到手啊，画不下去呢。我一直哭，我甚至埋怨说：“上帝啊，我不好吗？还是我做了什么？上帝你不喜悦的事？为什么要我经历这样子的痛苦？”我的同学去上大学很快乐，我就是工作还债。不好意思啊，你刚公司有讲吗？我34岁吗？我读了7年哦，我今年41岁，41岁。所以有时候弟兄姐妹看到我说：“哎，老师，人家还有讲说我可能才20、30岁呢。”对不起啦，这阵子论文真的很痛苦，我白头发很多，焦头烂额啊。我跟爸爸的关系不好，但是我妈妈一直跟我讲说：“你要尊重你爸爸，因为他是生你的父亲。”我会哭，我会就是到最后，爸爸。在最后的我爸爸离开今年第7年了。我爸爸最后的1年半，我看到他完全卧床的时候，我也看到妈妈早上上班，下午就是全新的照护哦。我跟我妈妈，我只差我不会倒尿，因为我觉得我不好意思，我不抽痰，因为我觉得那个太痛苦了。拔屎拔尿我都会，鼻胃管，我爸爸很生气，拔掉鼻胃管我也会把它塞回去。因为我爸爸肝硬化末期再严重就是变肝癌。我爸爸他因为要排那个阿莫尼亚，所以他常常会下痢，常常拉肚子。我就是这样子为他拔屎拔尿。第一次。我觉得上帝在这当中自然的修复那个父子之间的情感。我爸爸不能吃饭的时候，我喂他。然后我爸爸就本来还这样哦，因为他本来坚持不吃，他一直要等我妈妈来。我说妈妈很辛苦，你让妈妈休息一下嘛，我喂你嘛。以前我小时候你喂我啊，现在你生病了，换我喂你了嘛。喂了第一口饭之后，我爸爸就这样子流眼泪。我觉得在那当中，
上帝自然的修复了。然后我第一次帮我爸爸换尿片的时候，他已经你知道，我们应该都知道，我们带过小孩子哈，小孩子只要尿不湿不舒服就是哭闹嘛。其实我感受得到我爸爸很不舒服，所以我很会换尿布呢，耶，我很会。我弟弟就比较那种，然后我爸第一次有跟我说，他说不要带你妈妈来，我也跟爸爸说，爸爸，我小时候啊，你是不是也帮我换过尿布？你现在生病了，我也帮你换尿布啊，自然又修复了这样子的关系。我爸爸最后，因为他他不能说话了，但是他要等我。那时候对不起，我高中毕业8年在台湾中游，因着爸爸跟地方首长的关系，我有机会在秀林乡公所服务8年半。我是解说员，所以我常常带团解说，特别是我的部落太鲁国家公园跟木谷木鱼。然后一有因缘机会之下，我进入了幕僚体系，我在人事室当人事助理3年半。所以最后的3年，我爸爸几乎卧床的时候，爸爸我们去台东出差的时候，爸爸已经算很虚弱了。然后我不知道那时候是他最后一次能够开口说话，我就跟爸爸说：“爸爸，你要等我回来哈。”然后我问爸爸说：“爸爸，你想吃什么？”他说他想吃释迦，可是他不能吃释迦，因为太甜了。然后我回来，我们2天1夜嘛，我们去台东回来之后，我就下了那个花莲慈济医院，我就拿了1盒的释迦给他，他很开心。然后他尝了一下，他说：“好好吃，好好吃。”然后爸爸就说：“你先回家休息。”再来的时候，爸就不能讲话了。爸爸弥留大概有2个礼拜，到他最后弥留要离开的时候，我们知道那个耳朵是最慢的嘛。我跪在我爸的病床旁边，我跟爸爸说：“爸爸，没关系了啦，我过去的事情就过去了，我们放在上帝那边。我们不能选择自己的父母亲，但是我有依靠上主来弥补我们之间的爱，让上帝成为我们当中的润滑剂。”真的，爸爸听到了这样子的一个声音，爸爸的那个心的血压就我跟他讲说，我还搞笑这样哦，放心啦，你这一生当中最爱的女人，我会好好照顾她啦，我妈妈。然后，因为我是长子长孙啊，所以爸爸我爸爸在我出差的时候，我妈妈后面跟我讲说，这一辈子当中他最对不起的2个人，一个是我妈妈，一个就是我。在当时还债的时候，他可以看到我很辛苦。也或许我的经历彰显上帝的伟大。一个从小小的一个人，就像第4节上说到的人算什么？家乐算什么？上帝竟然顾念他。世人算什么？你竟然眷顾他。爸爸离开后半年，妈妈就跟我说：“家乐，还想去读书吗？”因为那时候爸爸离开了嘛，妈妈那时候很感谢主，妈妈那个时候都在教会做清洁员的工作。我们牧师的好朋友狗桑牧师也鼓励我说：“家乐，去读书，去读书。”我想说，牧师我没有钱呢。然后牧师说：“你的老大很有钱。”他说：“老大是谁？”提杯兄弟。好，我就去了。我读了7年，学院部当中真的非常非常的辛苦。我曾经在院3的时候，我曾经会休学，因为我真的没有钱。妈妈那时候真的没有钱，
我欠学校欠到快3万5快4万呢，我的学费。我可能就跟神祷告说啊，好啦，我先休学啦。我很怕接到学校的那个出纳的那个电话，一通电话就说：“要缴钱啦，我没有钱。”然后他可能那个出纳姐姐也知道我可能会不好意思哈。她本来都是在那个大群组会 take 说你来，你给我来，你来，没有。她私下说：“嘉乐有上课吗？下课的时候来出纳来姐姐这边一趟。”我就紧张，我说完蛋了，要缴钱了。我一到出纳的时候，他就拿了一张纸给我，一支笔，只有缴款完才会有这个动作，不多不少，有一个奉献者奉献我3万5。我拿着笔是流着眼泪在签的，然后那个文怡姐说：“嘉乐好了，你不要哭了，你哭我也想哭了啦。”我一直感谢上帝，感谢上帝，感谢上帝，让我有这样子的恩典，让我继续好好的在完成上帝所给我的使命与呼召，回应上帝的爱，勇敢的继续走下去。为了要彰显上帝的伟大，这是我的生命见证。感谢上主，让我能够在过去的7年当中，特别嘉乐没有钱，嘉乐真的不是出真的一个很好的家庭。在去年我还去了一趟日本，我代表学校去日本基督教团受接待去机构实习，其实那个不能叫实习啦，应该是叫见习啦。我去日本见习了日本基督教团，我们针对5个无家者、劳动者、差别者、歧视者跟没有国籍者，我走透了日本1个月的时间。感谢上帝的恩典，他让使用嘉乐，微小的嘉乐，不算什么的嘉乐，但是上帝却眷顾嘉乐，让嘉乐有这样子的恩典，能够出国，能够去日本，能够去看、见证、体验、彰显上帝的伟大。回到我的讲篇当中，台湾原住民族无论在过去的时代，或者是现在，当遇到生命紧要关头的时刻，总会想出一条出路，用传唱的方式唱出一条生命的歌，也因此创作了许多因应时代的歌谣，非常简短的歌曲，把一切忧愁和喜乐之间表露在其中。唱完了，就是以前我所谓的灵班歌啊，虽然很痛苦啊，苦中作乐啊，原住民就是这样子，快乐是一天，不快乐也是一天，我们就快乐过一天吧。唱完了之后，心情也舒爽了，身心灵也重新得找力量，能够继续面对生命的挑战。台湾原住民族歌谣经历过多年的历史以及社会文化生活当中，最后制成音乐的意涵。那台湾原住民族歌谣也的确是真真实实利用歌谣来反映社会、政治、经济、宗教上的意义，自我疗愈、接纳社会、与他人和解、与大自然融合的讯息，让的文化观、价值观、宗教观与生命观实践在每一首原住民族的传统歌谣当中，给了世界最美的礼物，就是原住民。为了彰显上帝的伟大和美丽的诗篇，不管在诗篇第8篇1到9节里面，还有我们玉山神学院的校歌《山之歌》，
以及我们前院长高俊明牧师所说的山中花园的祈祷文，是要再次唤醒那沉睡已久的原住民的灵魂，恢复了上帝所创造的样式以及形象。在台湾原住民族当中，生命礼俗以记忆生活是文化神话的展演的舞台，是敬畏神爱人的仪式，是缅怀我们对祖先的箴言，也是彰显上帝伟大的智慧以及那奇妙的作为，使得就如同那在米迦书先知米迦书所讲的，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上帝同行，在米迦书第6章第8节，使得那被掳的得释放，瞎眼的得看见，被压制的得自由，释放人生命的神学，来彰显上帝的伟大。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满心感谢的赞美你，透过你自己的话语，透过我们学校的山之歌，透过我们前院长高俊明牧师那山中花园的祷告词，你也再一次使用嘉乐，用嘉乐自己的生命见证来彰显上主你伟大的作为，彰显上主你的伟大。愿上主你使那说者听者同蒙造就，一同来回应上主你的爱。我们同心合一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祈求，阿们。各位兄弟姐妹，我刚说了嘛，我的信仰是来自于我的外婆哦。我的外婆不论早上，她一定会读一段经文，她就会唱这一首诗歌，成为她的今天的祷告，支取从天上而来的力量，来继续为她的为我们来祷告，为她的孩子来祷告。如果可以的，我这边唱吗？还是这边唱就 OK？ 如果可以的话。我们的华语圣诗第590首，我们的圣诗是第590首。我用我自己的泰鲁格族语来唱吼。Aji khanmon kana duna dupung taka Yesuga kena kayku hunilo na dunia kana damat dendungan plena ani pi Yesu muya ini lendani sejimbadan napasu Yesu
alas dan bunga.再来唱回应是圣诗第521首，圣诗521首。你若欠缺真失望，你若欠缺真失望，请起立吟作。请坐。奉献，这是请殷立芳甲陈怡兴结束来示献。
请咱起立来吟奉的诗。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今天我们来到你的殿，献上我们的金钱，求你来悦纳，也求你保守教会的兴旺以及弟兄姐妹的平安。愿我们这些奉献能做更多合你心意的事工。我们以上的祷告是奉靠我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请坐。报告伫报告台先，咱先来读今仔日的金句。上主，阮的主啊，你的威严普及全地，称赞你的声透到天顶。诗篇第8篇第1节，请咱来读2遍，请。我的主啊，你的威严普及全地，称赞你的声透到天顶。诗篇第8篇第1节，我的主啊。你的威严遍及全地。消息的报告，第1点，今仔日是玉山新人医奉献主日，咱欢迎吴家烈新学生来本会请安分享。请咱为着玉山新人医的事工需求代祷加奉献，这是咱请牧师来颁发今仔日的。伫几当前，咱教会有固定奉献新人院，3间新人院，咱拢有奉献做奖学金。伫大概2当前，张局长咧搁伫小会内底，阮就决议讲要提悬这个额度，所以阮进前拢伫这个礼拜中颁发，总是伫2当前，阮就提悬这个额度的2位，总是邀请1位来伫咱中间来讲道。加了今仔日伫礼拜中嘛有分享着伊迄时阵无钱的时阵，咱的奉献拄好是3万块啦吼，所以总是真歹势，这已经回去学校吼，这内底无钱啦吼，总是红包乐啊吼，一个代表，所以咱欢迎嘛，多谢嘉乐伫咱中间的见证甲分享，咱即时来请嘉乐来嘉乐。咱多谢嘉乐伫咱中间的分享，愿上帝帮咱扶持。咱等下嘛会当问伊原住民的名啦吼。第2点，行政部会伫12点半伫6楼办公室召开，请部员出席参会。第3点，2025年下半年度事工协调会伫下晡1点伫701教室召开，请中级国团暨省长出席参会。5月份的中期中级会甲小会伫事工协调会了后，继续开会，请无法度出席的，请按书记来请假。后主日，咱第1点要举行圣礼典，要圣餐式，请兄弟准备心领受。第2点，财务部会伫12点半伫701教室召开，请部员参会。第3点，下晡1点伫教育部伫701室召开会议，请部员参会。教会消息，咱有2025年教会
暑期音乐营要开始报名，详细请咱家己来看。啊，教界的消息，咱有2025年经典赞美诗圣乐合演习营，伫南坎教会，请咱详细家己来看。这是请牧师来介绍甲带队。我伫遮，因为今仔日无新的人客伫咱中间，所以咱搁一遍来多谢正乐伫咱中间的分享甲报告吼，咱拍鼓仔来多谢伊。上尾我要大家公告啦吼，咱暑期今年的暑假有3个要紧的活动，学几学校以及音乐营。所以目前音乐营阁会当报名，所以要邀请咱大家若有对厝内底的囡仔，甚至是较年纪较大的囡仔，甚至是咱所有的人，其实拢会当报名。所以咱若想讲要来唱生日合唱团也好，还是要来学乐器，欢迎咱做伙来报名。上映391首，乌老天顶主宰。今日吟江首，吟是沙听无数作。乌老天顶主宰，从这地顶，万民，朗朗的风天，朗心朗朗上天，阿拉萨归天，北表信息。当我最后所祈祷的恩典，天父上帝永远的听从，圣神的相通，甲咱大家做伙伫地，对这时直到永世代保证。阿门。阿门。阿门。听者祝歌。电乐，袂倒。